大家好，这里是宋说新语。2023年7月11号米兰昆德拉去世了，享年94岁。那这位大佬对当代文学可以说影响巨大，特别是对中国文青来说也是。有句话不是说嘛，叫读不读米兰昆德拉，是检验文青真伪的唯一标准。那在我的这个泡面拍档里边也有不少他的作品，可惜好久没打开了，已经没电了。米兰昆德拉是一位著名的捷克裔的法国作家和哲学家。那他的作品呢是风格独特、思想深刻、影响广泛。他的作品呢包括小说、随笔、戏剧很多种形式。其中最著名的作品包括呢不能承受的生命之轻，还有告别圆舞曲、笑忘录、好笑的爱、慢身份、无知、雅克和他的主人等等等等。那米兰昆德拉的生平他的经历是非常丰富的。那百度百科和维基百科上都有详细的介绍，我这儿呢只简单的说一下。他是1929年出生于捷克斯洛伐克的波尔诺市从小呢就受到了良好的教育。1948年在苏联占领了捷克斯洛伐克后呢，他的家庭开始流亡。他本人呢也在1975年移居法国，在法国呢他过上了稳定的生活，并继续从事这个写作和哲学研究工作。米兰昆德拉的作品中最著名的就是他的那个小说《不能承受的生命之轻》。这部小说是以托马斯、特丽莎和萨琳娜三个人的爱情故事呢为主线，探讨了生命的轻与重这个哲学问题。在小说中呢，昆德拉借用了存在主义的观点认为生命的意义呢是不断的去寻找自由和幸福，而轻与重呢是指人们在面对生命的选择的时候所采取的这个态度。所以小说的这个叙事方式是比较独特的，它以多个人物的视角呢交替叙述，让我们读者呢可以用不同的角度理解这个故事的主题。那当然了，除了生命不能承受的生命之轻之外米兰昆德拉的其他作品呢也有比较深刻的思想内涵。告别圆舞曲呢是讲述了一个关于爱情、生命和死亡的故事，表达了昆德拉对生命的看法。笑忘录呢则通过讲述一个家庭的故事，探讨了个人与历史的关系。好笑的爱这是一部短篇小说集其中收录了多个幽默而深刻的故事。慢则是一个关于速度与时间的小说，提出了对现代社会的反思。那米兰昆德拉的作品中不仅有深刻的思想内涵，那还有独特的这种文学风格和艺术手法。他的小说常常采用多线叙事结构将多个故事相互交织，让读者呢在阅读过程中呢需要不断的去思考和归纳。同时呢，他的作品中呢还有许多讽刺和幽默的元素这些元素呢不仅增加了作品的这个趣味性，也使得作品更加深刻。那米兰昆德拉的作品对于哲学和文化领域的影响也非常深远。他的作品呢将哲学呢和文学相结合使得读者呢可以在小说中感受哲学的和文学的这种思考和文化的沉淀。所以他的作品呢不仅在欧洲是受到这种广泛的关注和研究，在全世界范围内也产生了广泛的影响但是有一件事随着米兰昆德拉的去世将永远没有了答案，那就是米兰昆德拉是否是一个告密者。这个话题比较沉重。那我们现在大学的红色小朋友可能都比较熟悉，谁还没告密过谁还没就是说举报过几个老师呢，是吧？这个事情起源于一次例行的这个档案整理。在2008年在布拉格研究院工作，负责管理捷克历史档案的年轻捷克历史学家哈迪雷克在整理一份陈年的警察档案时候发现了一份令他万分惊讶的文件。这是捷克近年来开始解禁一部分上世纪50年代的绝密文件之一。文件的现任署名是米兰昆德拉，学生，生于1929年4月1号。在这份标题为624-19502的报告中呢，他写道一位女学生应该会在晚上与曾经逃兵并非法前往德国的米罗斯拉夫·德沃拉奇克会面这份报告形成的时间是1950年的3月14号，地点为布拉格。上面说一个生于1929年布尔诺名叫米兰昆德拉的学生向我局揭发，一个名叫德沃拉切克的人呢是个叛国者曾非法逃往德国。结果呢，
经昆德拉这一告发呢，这个人马上被抓了起来，然后投入了监狱。此事一出啊，不仅在捷克，在整个西方社会都引起了震动，很多人呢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呀，昆德拉怎么会是告密者呢？那位在作品中坚称要以幽默为武器向集权和无趣开战的作者呀，当年坚定的反对呢集权统治啊，他是这么一个热血青年，能一直对自己国家政权说不的异议者，他的人格中竟然会有如此不堪的污点吗？但是昆德拉闻讯后啊，他断然否认了这样的指责。他说：“我的记忆不会骗我，我没有为秘密警察工作过。”他要求刊登哈迪雷克的虚假文章的这个媒体道歉，却遭到拒绝，并且呢，捷克的有关部门随后否认了前述警方报告系伪造的可能。这个当年扑朔迷离的这个旧事呢，在昆德拉去世之后又一次被人提了出来那么在当时呢，对昆德拉也很不利根据当时的知情人透露原来呢，这个德沃拉契克与昆德拉的确是素不相识。他被美国资助的捷克斯洛伐克情报部门注意，并被录用。秘密潜回了布拉格之后呢，寄住在一位朋友就是他的前女友伊娃米利特卡的学生宿舍。后者呢，当时呢正与同学伊万德拉斯克约会德拉斯克呢认识昆德拉，所以警方报告说呢，米利特卡告诉德拉斯克，德沃拉契克回到了布拉格。那德拉斯克呢又告诉了昆德拉，昆德拉则报告了警察。那事实果真是如此吗？德沃拉切克在劳改营中服刑了14年后才出狱，并活到了现在。虽然这一告密事件呢最直接受害者他自己却告诉这个捷克媒体说他始终相信是伊娃米利特卡，就是那个女生，而不是昆德拉背叛了自己。另一位捷克的文学史作者的指称呢，德拉斯克呢才是真正的告密者，并相信呢他是怕恋人米特里卡呢受迫害文子德沃拉契克的牵连，并向警方告发的，为了保护他的女朋友，这么个理由。但此事的关键证人德拉斯克在20世纪90年代已经去世，可以说死无罪证。或许当时已经81岁高龄的这个被告密者的话呢更加意味深长。他说呢，尽管被关押了10几年，差点面对死刑，但现在的他呢，对究竟是谁告发了他的问题已经不感兴趣了。他接着说呢，昆德拉是个不错的作家。我毫不怀疑的是呢，他首先是一个人。米兰昆德拉先后6次被提名为诺贝尔文学奖的候选人在他的这个举报事件发生后曾先后有11位国际知名作家为昆德拉辩护，其中包括4位诺贝尔奖的获得者。不管怎么说呢，除了这些璀璨的作品这个事件也给现在正在上大学的小朋友们敲了一个警钟。你举报了老师，你的儿孙们在解密档案里可能因此而蒙羞。总的来说米兰昆德拉是一位非常有才华的作家和哲学家。他的作品呢，不仅有深刻的思想内涵和独特的艺术风格，还有着对于人类生命和存在的这种独特的见解。他的名言不仅仅是一句生活就是一场玩笑，可悲的是我们不能同时笑2次，还有很多。比如人有一种天生的难以遏制的欲望，那就是在理解之前就评判。这是米兰昆德拉小说的艺术里的话。把自己交给他人的眼光去评判，正是产生不安和怀疑的根源。米兰昆德拉的生活在别处。从现在起，我开始谨慎地选择我的生活，我不再轻易地让自己迷失在各种诱惑里。我心中已经听到来自远方的呼唤，再不需要回过头去关心身后的种种是非与议论。我已无暇顾及过去，我要向前走。这是米兰昆德拉不能承受的生命之轻。意识到自己的软弱，却不去抗争，反而自暴自弃。人一旦迷醉于自身的软弱，便会一直软弱下去，会在众人的目光下倒在街头，倒在地上，倒在比地面更低的地方。这也是不能承受的生命之轻。生活就是一种永恒沉重的努力，努力使自己在自我之中努力不致迷失方向，努力在原位中坚定存在。米兰昆德拉被背叛的遗嘱。
所谓美，就是星光一闪的瞬间，两个不同时代跨越岁月的距离突然相遇，美是编绵的废除，是对时间的对抗。这是米兰昆德拉的《笑忘录》。生活呀，从来就是此一时彼一时不可能一概而论。在那个特定的时刻来到之前呢，死亡是我们那样的遥远，乃至我们不以为然，它无影无踪，无处可寻。这是生命中最初最幸福的一段。我们希望，我们祝愿米兰昆德拉在天堂安息。再会。